你不要以为你换几个号码打过来求我，我就能原谅你。今天这个事情是过不掉的。姑娘，你别激动啊，王先生给你点了一首歌，并留了一段话，你方便听吗？他要干什么呀？点歌我就能原谅他吗？不可能的，我告诉你，这次要是不拿出点诚意，我是不会理他的。他说，请允许我再一次，最后一次叫你亲爱的，你以后的性格不要再这么暴躁了。什么意思呀？他不惹我生气，我能这样吗？我们每次有点分歧，你都直接的拉黑加删除，我有很多要跟你解释的话想跟你说，都没有机会。他都两小时不回我消息了，还有什么可说的？你知道吗？异地恋最怕的就是拒绝沟通啊！每次你拉黑我，我真的好绝望，好无力。那他可以过来找我呀。这么多次了，我真的很累的。我们可能真的不合适吧？他什么意思呀？他说就这样吧，我把你归还人海，从此再也不见。他这话是要和我分手吗？不可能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他会主动跟我提分手。他那么爱我，我不相信。哎，王博，你听得到的对不对？你有本事你自己跟我说呀。姑娘，他不在我身边，他所有的联系方式也都被你拉黑了，所以只能拜托我给你打这个电话。那我现在就把他拉出来，给他最后一次机会给我解释，哄哄我，我就放过他了。哎呀，姑娘，好吧，哥我先送给你啊，你们自己去沟通吧。哎，我怎么看不到他朋友圈了？他该不会真的生气了吧？我终于可以不再爱你了，我终于可以不再想你了，日子填满了心却空空的，我知道是我不好，我终于可以